我们把放大图跟缩小图的角度、边长和面积做一个整理。一个 N 倍放大图或是一个 N 倍缩小图，其实放大图跟缩小图的差别就在它们放大的倍率。 N 倍放大图，这个 N 要大于1，可以是整数，可以是带分数，也可以是小数。而 N 倍缩小图，这个 N 是要小于1，但是比0大，在0跟1之间，所以它可以是整数部位是0的小数，或是一个真分数。一个 N 倍放大图或是一个 N 倍缩小图，它们的对应角不变，对应角的角度不会因为放大而缩小产生变化。而放大或缩小图的边长会等于原图的边长乘以 N 乘以它的放大倍率或是缩小倍率。而放大或缩小图的面积则会等于原图的面积去乘以倍率乘两次，如果是放大图就是连续乘两次放大倍率，缩小图就是连续乘两次缩小倍率。